好，欢迎回到我频道，我是你们种草机 Hanna， 欢迎来到我的新家快递第五期，一转眼已经是第五期了。那这一期呢也是干货满满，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马上开拆吧。今天的背景跟以前不一样，有没有？因为我现在坐在我家的西厨岛台前面，今天呢拆大部分东西也是就是跟西厨有关系的。那我们先从我最最期待的咖啡机开拆吧，其实我已经迫不及待把它外包装打开了，它真的超级的重。打开呢，里面就是这样子的，你先要这种说明书，然后就是咖啡机上这些配件，然后等我把真的咖啡机给拽出来。那这个机器呢，其实是双十一的时候我爸爸打钱给我买的，算是送给我一个新家礼物吧。我买的是它这个878的新款，就是带电子显示屏的这款。我买的是澳洲的版本。那其实这个机器有很多，像是国行版啊，什么美版、欧版，然后澳版。澳版呢跟国内的电压是一致的，不需要转换插头，所以我就选了澳版。而且澳版呢要比国行的要稍微便宜一点，所以我觉得澳版是性价比最高的这个版本了。如果大家想入的话，可以去蹲一下澳版的代购。那我代购这台机器大概是代购了10天左右就收到了，我觉得清关还算挺快的吧。然后那这款咖啡机呢还有很多不同的颜色，像是我很喜欢的珍珠白啊，然后磨砂黑，我觉得都非常好看。但是我纠结了很久，最后还是入了它这个最经典的金属色，真的是做工超级的精美啊。而且金属色呢也跟我就是岛台后面的那些金属啊水龙头就比较搭配一些。那我买的这个新款唯一跟老款在外观上区别呢，就是它这里是没有那个压强表的，老款是有一个圆的这种压强的表的，那新款呢就变成了显示屏。但是其实显示屏也是可以更好的去反映出来这个咖啡制作出的各种数据。那为什么会想到入这样一款咖啡机呢？一个是我自己就是很喜欢喝咖啡的人，然后其次呢就是我早上的时候就会很低气压，就有起床气那种感觉，有这样一台咖啡机，然后自己可以做咖啡呢，就有一种早起的动力，然后有那种早晨开启一天的这种仪式感，那就觉得幸福感满满。那这个我也会后续的去学习一下怎么制作，然后怎么打奶泡那些，如果学好了的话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值得说的一点呢，就是这台咖啡机是自带磨豆功能的，所以就是大家入这款就直接去买咖啡豆就好了。像我呢就是今天上午来的路上去买了我喜欢的这个 Voyage 家的这个曼莎的咖啡豆，我一直还是挺喜欢喝他家的咖啡的，所以这款就是你直接去买豆子，不要让它帮你研磨，然后你自己去根据你想要的粗细度在这台机器上自己研磨就好了。接下来这个是一个花瓶，就是我在淘宝上买的一个花瓶，超级的便宜，但是拿到以后质感还挺好的，也是这种玻璃做的，这种挺厚实的，然后拿在手里挺有质感的，这种就是一个好看的玻璃花瓶。这个我还没有想好摆在哪，有可能摆在岛台上或者是摆在我的房间里。哦，这个是我买的冰箱贴，一共买了两个。这个呢是 Andy Warhol 的日出系列，我觉得他把 Andy Warhol 这个日出系列做成冰箱贴真的超级的可爱，然后又很有艺术感。这个呢他应该是他家就自创的一个上面有一句话的那种冰箱贴，我这个是爱自己是终身浪漫的开始，是不是超级可爱的两个冰箱贴，我准备一会儿就放到冰箱上。他家呢还是有很多我觉得很可爱很艺术感强的冰箱贴的，叫做点多研究所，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是我买的一个4件套，然后没有想到这么重一袋，还挺重的，打开给你们看一下，是这种奶茶色，我觉得特别适合秋冬用，哎，而且它是这种偏法式感，有那种小褶皱的一个4件套。我会把它店铺的图片打在这儿，大家可以看一下它铺好是什么样子。这个整体摸起来觉得还是很舒服的那种棉，然后也有一定的厚度，然后整体感觉很重工的这种棉吧，真的拎起来超级重的一个4件套。这个我就准备洗一洗给我的主卧铺
铺上它。现在是这个是我回购的一个东西了，就是上次我给我主位买的那个放纸巾的那个架子，这次呢我又回购给次位装一个，就是简单打开给你们看一下嘛。如果看过我上次新家视频应该已经看过它了，它就是长这个样子的，然后后面是这种吸盘的，我觉得它吸的还算真的是蛮牢固的，就是我自从上次开箱然后一直吸到主卧那个卫生间也就一次也没有掉过，所以我这次又给客位买了一个这个，后面就是吸盘超级方便，然后它整个就是做工我觉得也都挺好的吧，然后是这种亚克力的材质的，下面就可以放纸，然后上面就可以放手机啊或者是电动马桶的那个遥控，我觉得还是挺好用的，这个就推荐给大家。这个是我买的一个电磁炉，打开给你们看一下，就是这款电陶炉，然后我觉得电陶炉可能要比电磁炉更实用一些吧，所以最后就选了电陶炉。这个是一个德国的牌子，这个我以前没有听说过，但是看着做工还是挺好的，上面是有这种玻璃面板的，然后这块就是它加热的部分，连完电之后它就会变红，然后这个正面呢是有这种很复古的一个小旋钮的，我觉得还挺复古可爱的，整体感觉做工也是挺好的，然后也没有特别的重，而且它是这种奶白色的，就感觉就跟我整个后面的家很搭，这个我都能想象冬天就是会经常在它上面吃部队锅呀吃火锅了，就超级的幸福。这个应该也是我回购的东西，就是我放在岛台上面的那个罐子。我这次回购呢是买了比上次那个罐子要再大一号的这个罐子，就是胡桃木的这个盖子，然后底下是这种玻璃的罐子，我觉得它算密封性很好的罐子吧，然后上次我买来就觉得还挺好的，然后这次又回购了一个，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上次买的那个跟这个对比吧。这个就是我上次买的那个，已经被我用来装红酒塞了，然后这个就是它的中号，就是我这个小号，这个是中号，还有一个更大号，我这次新买了一个中号，就是感觉它俩摆在一起还是挺好看的，这个我也是非常的推荐，就性价比很高的这种收纳罐。就是我双十一买的一口锅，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颜值超高的一款叫做鹅卵石煎锅，我觉得它算市面上很少的那种颜值很高的锅了，是长这个样子的，是不是特别的可爱，这个也是德国的牌子，但是也是我以前没有听说过，但是就是被它的颜值所征服的一口小锅，它上面呢是像鹅卵石一样的这种小金属的就是手提的部分，然后打开里面就是这种不锈钢，我选这个好像是煎锅吧，整个锅还是挺有质感的，然后它上面有这种像小的鹅卵石一样的小把手，底下这里也是这种同样的金属，就是一个奶白跟金属相搭配的一个这口小锅，我觉得还挺好看的耶，底下也是这种看起来很专业的钢，就是感觉受热会很均匀的样子，所以这个锅我还是挺推荐的吧，因为它比我想象中要轻许多，就是女生也可以单手的这样拎起来的这口锅，而且呢它也是可以进洗碗机的，这款锅呢还是挺推荐的，我觉得它做工跟性价比都非常的高，主要是它的颜值太高了，就感觉这个锅做出来的饭感觉都比别的锅要更好吃一些，这种感觉就是跟我的西厨也很大。这个是我给我猫买的一个在新家的窝，它外面呢是这种就是编织的材质，我觉得也比较环保一点吧，然后它里面呢是有这种就是给它靠的小垫子，都是可以拆洗的，里面的这个坐垫呢也是可以拿起来拆洗的，所以就是可能夏天它就可以在这个里面待着，然后冬天就会把这个垫子给它放进去的一个小小的猫窝，我觉得它还是挺实用的，就是夏天只用外面这层，冬天用里面这层，而且它都是可拆洗的，就非常的方便，这个就是希望它会喜欢吧。
这个是我买的一个床笠，这个就是我看到有一家卖那种就是出口的东西的那家买的。它整个这个棉呢是有一定厚度的，就是我以前在美国也用过这种，就是给床垫去防污的一个保护套吧。然后而且它是防水然后防污的，我觉得也比较实用。这个就是我用的好用滑就推荐给你们。那以上呢就是今天新家开箱的全部内容啦，希望你们还喜欢。如果你喜欢我视频，请不要忘了帮我点个赞鼓励我一下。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记得关注我，新家视频也会继续的连载下去。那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